现在请高金素梅委员做询答。谢谢主席。主席今天安排的节目是俄乌战，题目是俄乌战争影响全球能源跟原物料的供需，对我国的冲击还有政府因应之道非常的重要。所以今天我站在这边，我心情非常的沉重跟沉痛。今天有四个部会，你们提供的资料有国发会，我们请龚主委，还有经济部王部长、财政部李次长以及中央银行严副总，请这四位上台一下。李次长，因为非常影响深远，所以特别安排了这样子的题目来让全国人民知道，在激情之下，我们要怎么因应，我们的未来是什么。然后我们的政府的一个错误的态度跟政策到底人民影响了什么。3月8号，美国总统拜登他宣布美国要禁止进口俄罗斯的石油还有其他的能源，而我们的民进党政府我们也非常的高调宣示要制裁俄罗斯，要全面中断台俄双边进出口的贸易。根据今天你们的报告，然后我就先由中油和台电的说法好了。台电跟中油说，2021年台湾从俄罗斯进口的煤炭只占进口总量的16.6%，从俄罗斯进口的天然气只占进口总量的9.3%，对俄罗斯的贸易进口量只占台湾总贸易总量的0.76%，出口的总额是13亿美元，进口的是50亿美元。副总统赖清德他说，我们不得不制裁俄罗斯的。他还讲什么？他说台湾是民主阵营的一员，所以我们一定要参加，这就是一个态度。请问在场的你们的态度是跟赖清德副总统一样吗？请龚主委，请王美花部长。包委员，我们再次配合整个国际间他们的一些，所以你们只是配合国际间，你们并没有想要配合赖清德所说的台湾是民主阵营议员，所以我们一定要参加，这是我们的态度，是这样子吗？如果是这样子的话，你们在场的专业让我非常的质疑，让我们看一下我为什么反对这样的态度。因为我们看到态度有很多种，我们来看一下一些不同国家的态度。我们看英国，英国一直以来是美国发动海湾战争，他从来不缺席的美国的铁杆盟友。他碰到美国要制裁俄罗斯能源的时候，他的回应是什么？他是说2022年底前他可以停止进口俄罗斯的石油产品。英国进口俄罗斯天然气占比只有4%，当然他的话语里面讲的是年底前如果形势有改变，那么他就不制裁了，多聪明。再来看欧盟，欧盟在法国的凡尔赛开了会，有27国的领袖，他的结论是什么？他说暂定2027年要完全摆脱对俄国能源的依赖，他并没有说现在要制裁。欧盟进口俄罗斯天然气的占比是多少？40%。我们再来看离我们最近的日本，日本首相岸田文雄他回应是什么？日本如果要停止进口俄罗斯的能源，可能会妨碍能源的稳定采购。他强调应该要把能源的稳定供给还有安全的保障当作国家的利益。日本如果从俄罗斯进口的天然气，我们看一下它的占比是多少？2%，比我们少啊。是它的占比是8.2%，比我们少啊。从俄罗斯进口天然气的国家，不管是英国的4%，或者是日本的8.2%，或者是欧盟27个国家的40%，他们在面对美国要求制裁俄罗斯的态度，并不是只有一种态度啊。我们可以看到刚刚我讲的例子，英国是浑水摸鱼，俄国是打太极拳，日本干脆有架子的告诉他说，这是我的国家利益，我不干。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英国也好，欧盟也好，日本也好，三种不同的态度，但是他们的原则有什么？他们的原则只有一种，那个就是伤害我的国家利益我不干，影响我的国家的经济我不干，损害我的人民的利益我不干。所有国家的自身利益是为优先的，只有中华民国的民进党政府，美国只要放一个屁他就要响应，还说这是一种态度，国家利益
经济影响、人民利益全部都要因为美国而放弃。王部长，委员有误会哦。王部长，你不要说话，我还没问你，我现在正想问你，我现在正想问你。这个部分，所有的欧洲、所有的日本、韩国都一样的，所以这是一回事。这个跟能源是两个不同的议题。你不要在这边胡说八道了啦！我现在问你，为了要制裁俄罗斯，我们到底要花多少代价？经济部，你们盘点清楚了没有？花多少代价？简单的说明。我们发布的这个制裁就是跟所有这些先进国家一样。你不要再胡说八道，我刚刚就已经告诉你了。是委员要理解。我们的能源进口的还比日本多，我们都日本都不敢这么说。我问你，问题一，政府宣布制裁俄罗斯之后，你给我回答，你们到底有没有盘点？我们要花多少代价？不要讲什么，你不是行政院长，你不是赖清德，你是经济部长，请回答。盘点了没有？是啊，我就是就这一些盘点了没有？我们人民要花多少代价？我们现在制裁的东西，委员，我是跟委员澄清，我们现在制裁的东西，我们要花多少代价？我们你们盘点清楚，说有或没有就好了。你不是行政院长，那我在这边，我就是要跟委员回答。盘点了没有？我们都很清楚相关的国际趋势跟台湾的需求。盘点了没有？本来就有盘点啊，本来就有盘点、啊。好，政府宣布制裁俄罗斯之后，有没有跟进美国禁止进口俄罗斯的天然气和煤炭？请说明。我们目前没有啊。目前没有。没有啊。好，那就大声讲清楚，目前没有要不进口煤炭。要进口，依然进口煤炭，依然进口天然气、欸，对不对？我们按照我们的合约，我们采购的合约，目前不是从俄罗斯来的。现在问你，俄罗斯要制裁你了，请问一下，台电跟俄罗斯在煤炭方面签有一年60万吨的长约，而且我们9%多的天然气是从那边进来的，他要制裁我们了，你们要怎么办？如果他制裁我们的话，天然气和煤炭的能源缺口，你们要怎么补足？我们俄罗斯的约，天然气今年3月就已经到期了，我们本来就有去跟别人采购了。跟谁采购？价钱跟俄罗斯一样吗？这个是国际的长约的价格。多少？跟俄罗斯一样吗？是比较贵还是比较便宜？长约的价格都差不多的。差不多是差多少？你在这里不要给我冷冰冰的数字好不好？人民是实际感受到物价的波动，不是冷冰冰的数字。跟委员报告相关的契约的具体的价格，因为这个都是商业的比较机密。又是秘密了，好啦。但是这个价格我们谈的是非常好的价格。比俄罗斯还便宜吗？我们的理解是这个样子，没有错。这个样子是什么？就是比俄罗斯的便宜，是比俄罗斯便宜。是的，是的。然后天然气也比它便宜。我们采购的那个代替俄罗斯到期之后新的采购的合约谈得不错，是不错，是比便宜。你清楚讲嘛，天然气跟煤炭都是吗？是没有错，我现在讲的天然气，因为我们天然气跟煤炭都是比俄罗斯还便宜吗？我们的煤炭台电从俄罗斯买的是3%，并不是所谓的3%60吨，3%也很重要。这个合约如果他制裁我们，他不要了，我们要从哪里拿？我们那个相关的煤的来源都有准备好了。好了，部长是还记得哈？上个会期我在这边也咨询你，我说天然气的价格高涨会不会影响台电、台湾电价的时候，你说价格高涨是现货市场的价格，我们的天然气都有签约，所以影响不大。看一下，后来采购天然气的结果是什么？却是本来有盈余的中油在现场嘛，对不对？因为采购变成了大幅赤字，我们现在已经亏损了749亿。现在政府要制裁俄罗斯，而你刚刚说我们跟他的天然气跟煤炭并没有停止合约，可是人家要制裁我们啊。所以呢，原先我们跟俄国采购的9.3%天然气还有3%的煤炭的能源缺口，我相信你刚告诉我们说是有签其他的约了。那煤炭是长约，是不是要到这个所谓的能源市场去抢购一日数涨的能源现货？而
我们相信高涨的能源价格它一定是带动万物齐涨的，所以今天会有这么多的部会在这里说明报告。您刚刚一直在胡说八道哈，所以我不接受委员这样的评论了，因为我们是就我们的专业来跟说明。人民认为你是胡说八道，人民认为停电的问题，你的态度是非常用鸡排的态度来面对，是非常不可取的态度来跟。所以我认为我们台湾那么高调的制裁人家，引起人家的反制裁，这让相关的产业还有台湾的人民陷入了未知的危机之中。所以今天我们的主席安排了你们要各部会的报告，你们让我们人民陷入未知的危机。人民的利益到底在哪里？你们说要制裁俄罗斯，但是我看到的却是你们在制裁所有的台湾人民。你们为了要民进党的继续执政，你们在制裁台湾人民。经济部长，请你不要再说话了，你已经是全台湾公正，你已经是全台湾公认最没有价值，也最没有这个专业的部长了，请你就请你下台好了，好不好？我们尊重委员的执行，但是请委员谢谢你，请你不要在这里胡说八道了，请把以后专业的部长请来，请你下台，谢谢，请你下台，请你下台，谢谢。如果你下台的话，全民会非常高兴，谢谢。我们现在请邱志伟委员做询答。